我想講咧，驚喜唔止一個啊！你望下後邊，仲有另外一個驚喜送俾你啊！後邊。期待你將你嘅音樂同埋巡演帶到更多嘅地方。Hello Janice， 參加生長事成，同時咧亦都係祝你20週年出道快樂。希望你嘅 Out of Fame 世界巡迴演唱會繼續大賣，更多人可以聽到你嘅音樂。衛蘭，你啊，生日快樂！繼續笑得好開心。20週年世界巡迴演唱會成功 ，Happy Birthday！今日再聽翻係仲靚過20年前 ，This is for real. So I'm happy for you and happy birthday. We're finally pro. Happy birthday！ 快樂啊！生日快樂！出道20年，回春丹，周年快樂！今天你的演唱會一定會喜上加喜，加加喜啦！一定要開心幸福。Love you. Good day. Good show. 衛蘭，歌唱得咁好，演唱會亦都非常成功嘅。今日係你生日，亦都係你出道20週年，喺度同你講聲，一切都美好，祝你生日 Happy Birthday！希望每一日咧，你嘅笑容都可以一樣咁 cute， 咁都希望今日咧，大家可以喺 Janice 嘅歌聲入邊過一個好 wonderful 嘅 night。Happy birthday！Hello baby girl Janice。Happy birthday to you， 祝你生日快樂，祝你一日都開心。開演唱會越開越多。恭喜恭喜，然後生日快樂 ！I'm so proud of you。好，替你非常的開心，可以開那麼好、那麼多的演唱會。你要加油！希望你日後的日子裡面，每一天都會像你演唱會，還有你的生日那麼開心。I love you， 我愛你，我愛你。Hi Janice。今天是你第一場演唱會，然後也是你的生日。我在這裡祝你每天快樂，每天美麗，然後歌聲永遠這麼甜美，笑容也是可愛，然後每個人都很愛你。今天呢，我非常希望能夠出席在你的演唱會裡面，無論是當嘉賓或者是觀眾也好。但是，因為我自己也在另外一個地方看演唱會，所以我們大家一起加油 ！Good show, I love you. Hello Janice， 我是春春，今天是你的生日，也是你出道20周年的日子。在这里呢，祝你生日快樂，身體健康，諸事都順利，也祝願你世界巡迴演唱會廣州站圓滿成功。不如呢個時候我哋睇睇佢哋喺邊度啦，好唔好啊？關心妍啊，其實喺邊度？鏡頭啊，可以睇到哦。黃君馨啊，鍾舒漫係咪轉頭嚟支持啊？我想講黃君馨，仲有鍾舒漫，仲有 Wincy， 同埋 Winka、Wincy、泳兒啊，Alice， 演唱遊啦，演唱遊，演唱遊，嚟個 Charles 演唱遊啊 ，Hello， 繼續，我哋仲有見到啦，就係 Oh Hi Joe，Dr. Joe，Hello，OK， 仲有。